5月29日晚，福建泉州一购物广场门前突然刮起大风，广场上一个充气城堡被大风掀翻，多名大人受伤，一名7、8岁左右的男孩当场死亡，送到医院时已没有了呼吸。家长带孩子去儿童乐园，一定要注意这些事项，别让惨剧再发生。海峡都市报。5月29日晚，福建泉州一购物广场门前突然刮起大风，广场上一个充气城堡被大风掀翻，多名大人受伤，一名7、8岁左右的男孩当场死亡，送到医院时已没有了呼吸。家长带孩子去儿童乐园，一定要注意这些事项，别让惨剧再发生。海峡都市报。5月29日晚，福建泉州一购物广场门前突然刮起大风，广场上一个充气城堡被大风掀翻，多名大人受伤，一名7、8岁左右的男孩当场死亡，送到医院时已没有了呼吸。家长带孩子去儿童乐园，一定要注意这些事项，别让惨剧再发生。海峡都市报。5月29日晚，福建泉州一购物广场门前突然刮起大风，广场上一个充气城堡被大风掀翻，多名大人受伤，一名7、8岁左右的男孩当场死亡，送到医院时已没有了呼吸。家长带孩子去儿童乐园，一定要注意这些事项，别让惨剧再发生。海峡都市报。5月29日晚，福建泉州一购物广场门前突然刮起大风，广场上一个充气城堡被大风掀翻，多名大人受伤，一名7、8岁左右的男孩当场死亡，送到医院时已没有了呼吸。家长带孩子去儿童乐园，一定要注意这些事项，别让惨剧再发生。海峡都市报。5月29日晚，福建泉州一购物广场门前突然刮起大风，广场上一个充气城堡被大风掀翻，多名大人受伤，一名7、8岁左右的男孩当场死亡，送到医院时已没有了呼吸。家长带孩子去儿童乐园，一定要注意这些事项，别让惨剧再发生。海峡都市报。5月29日晚，福建泉州一购物广场门前突然刮起大风，广场上一个充气城堡被大风掀翻，多名大人受伤，一名7、8岁左右的男孩当场死亡，送到医院时已没有了呼吸。家长带孩子去儿童乐园，一定要注意这些事项，别让惨剧再发生。海峡都市报。